月月，快起床了啊！看都6点了啊，你起来上学去。奶奶就把早饭做好。再睡会儿才6点。哎呀，你说你这个妈呀，一大早就知道撅着屁股背床板，也不知道起来给你和你爸做点饭。你平时都吃什么呀？我妈给我钱在外边吃。在外边的早餐哪能吃啊？快起来，这个小懒蛋！洗脸刷牙去啊！哟，千金魔起来了。早起来了，年纪大了觉少，哪像他们年轻人呢？睡起懒觉来就没完没了。刚才说咱起来没？老爷，您买油条了呀？啊，快来吃吧。起床啊！哟，起来啦！啊，来，你去帮你婆婆做早餐，这儿我来点。啊，行啊。亲家，不是我说你，这豆浆啊挺好的，可这油条啊，油太大，特别不健康。有什么不健康的呀？咱们中国人啊，都吃了多少辈子了，也没见有个什么事儿。话怎么能这么说呢？那是以前因为不重视这些，你不了解，不等于它不存在呀。现在三高的人那么多，高血脂、高血压什么的，不就是因为在吃上不讲究吗？奶奶，您老是高血压，是不是吃油条吃的呀？哎呀，你吃你的饭吧，哪那么多话呀？妈，我吃什么呀？这不这么多东西呢吗？想吃什么吃什么呗。那我喜欢吃油条。放下！千金魔，有什么话好好说嘛，别吓着孩子。我吓着他也是为他好。现在肥胖儿童那么多，月月又是个女孩子，要是老吃这些东西，发胖了怎么办？咱们家月月这么瘦，离那肥胖啊还远着呢，是吧，月月？来，你们就是太惯孩子了。不管怎么说，只要我在这儿，谁也不许吃油条。谁知道这油条是不是地沟油炸的？哎，月月，你别喝牛奶了，牛奶里也有3聚氰胺。你这不是抬杠吗？妈，我这怎么能是抬杠呢？您关心孩子，我也关心啊。以后啊，咱都别在外面吃饭了，小心地沟油。睡，这都几点了，你还睡？哎呦，哎呀妈！昨天我岳父晚上打呼噜，我一宿没睡。人家一家子把我挤兑成什么样了，你管不管呢？啊？你说养你这么个儿子有什么用啊？睡。父亲阿姨的电话。喂，画眉。还没愤怒完呢。喂，教练啊，你谁呀？
这么快就不认识我了？阿姨，是你呀？你凭什么叫我阿姨呀？你跟我说，你凭什么叫我阿姨呀？哎，你别跑呀！拜拜。告诉你，等着我罪！哦，对了，晚上我有个应酬，别耽误我吃饭了啊。晨晨，晚上你要补习吗？说不准。走了啊。路上小心点啊。嗯。你知道蒋承恩这个人吗？没听说过，真没听说过。好像有点耳熟，谁提起过吧？没准儿是田阿姨的，你自己去问她吧。我问这个干什么呀？你就去问问她吧，有意外惊喜。行行行，那走吧啊！我走了啊。哎，拜拜拜拜。拜。哎，是我。哎，问你个事儿，你知道蒋成英这个人吗？蒋成英，你问他干嘛？怎么？你认识他？当然了。小婉，你是不是有什么事瞒着我呀？算了，现在没什么时间了，等晚上回来咱们好好谈谈。天婉，你别介意啊，这个礼拜就委屈你。妈，你也是女人啊，这种事儿如果发生在您身上，您会怎么样？你怎么说话呢你？啊，我是女人，和你一样吗？我能做到的事儿，你做得到吗？啊？谁让你的肚子不争气了？我也不想这样啊。谁呀？谁呀？我。哦，杏儿，你怎么来了？哎呀，赶紧给我弄瓶水，渴死了！哎，你干嘛去了？做贼呀？跑成这样啊？我捉贼去了。可乐，行吗？贼？真的？我告诉你，气死我了！这小贼居然叫我叫阿姨，你知道吗？哎呀，他有多大呀？差不多20几岁吧，怎么着也比你们家那拖油瓶要大。哎，你别老那么说晨晨啊。哎，你看啊，你看我啊，你觉得我老吗？你看，我也觉得我没有褶子呀。这叫成熟有味道。你是特有味道。哎，你得好好抓住你的青春小尾巴啊，别跟那个臭小子一般见识。下次我要再碰到他，我就要好好收拾一下他。气死我了，周少彤！周少彤又怎么你啦？没事儿，
现在我每天的日程就是吃饭、睡觉、骂周晓彤。哎，你说我大好的青春都奉献给他了呀？你想想看，当初是不是很多人追求我？我没有答应嫁给别人，我答应嫁给了他，结果呢，换来人家叫我叫阿姨。言若有汗颜，心则是喜之。打是亲，骂是爱，就是你这样的。哼，你呀，说别人的事儿的时候都挺明白的，事儿一到自个儿身上就犯糊涂。我怎么了？说看，最近怎么样了？我怎么觉得你是不是有什么事儿呀？啊？咱姐们还有什么不好说的呀？是不是于超凡又把你怎么样了？惹你生气了？你赶紧说出来。怎么了？还说没事呢？你看看，都这样了还说没事呢？我现在就给他们打电话。